计算组报告，下午1:30赛程公开喊单，场次2期，新庄高中、社会科、台北商大、游子营，请至第二场地准备出赛。 竞赛组报告，下午1:30赛程公开喊单，场次2种，小人物羽球，郭景宏，新庄高中，黄博瑜，请至第三场地准备出赛。